所以其实我已经说过了很多次，国民党有没有最强的母鸡？本来去年我们形势一片大好，我内心其实相信国民党是一定会赢的2024，但是经过了半年之后，这过程发生过很多的事情，整个局势大逆转，急转直下。但没有关系，我们面对现在的局面，在过去那样的一个局面，或许大家都不会去想到韩国瑜，而且我们已经有一个很强的母鸡侯友宜。但是就像我刚刚说的，经过这六个月之后的很多的变化，尤其是征召的过程以及征召之后让大家跌破眼镜，那么现在这个局面我们必须去面对。大家都是同一条船上，我们都是同一个国民党的队伍，在这样子的混乱艰困的局面，有没有人可以出来领导？有没有人能够重新的凝聚支持者，重新的唤起支持者的热情，可以主导议题不被边缘化，可以团结所有在野的力量不让赖清德当选？这是我们念之在之的。那我推荐的，我想到的是国民党还有真正最强的母鸡，就是韩国瑜。我也希望我们的党中央能够冷静理智的去思考我提出来的这样子的一个解方，不要针对我个人，也不要模糊转移焦点。